会不无聊，开心到冒泡，一起聚会吧，朋友们。大家好，我是宋左儿，也是雨人。很理智，是可难的。自己身上的压力是真的能缓解的吗？我不觉得。他老欺负我，他老说我考不过，家里人给我的空间比较大，女孩没有必要养得那么金贵。你的人生，你觉得最幸福快乐的时光是什么时候？在南怀的时光吧，那时候比较无忧无虑。你的发型特别多，你最喜欢哪一款发型？哪一个都喜欢，反正是自己的头发。男装吧，比较轻。阿苏勒和基野究竟要怎么选呀？不难选，已经选完了，不纠结这件事上。舞蹈的要领是什么？我们都觉得非常好看。由心而生，血液里带的。如果是跟阿苏勒和基野相比，你觉得基武神的武力值大概排第几位？我们做的事情不一样，我没有武力值，我是爱护别人用的。本人认为雨然应该是像黄蓉那样的女孩，不知道你理解的雨然是这样的吗？我觉得是吧，我觉得主要是纯真和自然和勇敢大胆有冒险精神的这么样一个女孩，但是我觉得因为正好我是处于这样一个年龄段啊，也确实是这样的一个性格。你认为南怀小霸王最可爱的地方在哪？最可爱的是这个女孩无拘无束，更是一种就是对这些所谓的条条框框不是很在乎，对，开心做自己，做自己该做的事情，做善良的事情。你也是这种在没有太多条条框框中成长起来的女孩吗？应该是吧，我觉得应该也是我家里人给我的空间比较大，对，没有像说正常家女孩那样去要求我，就比如说从小说什么女生应该喝热水啊，或者喝热牛奶啊，我从小喝的都是凉的，就是我妈觉得就是女孩没有必要养的那么金贵。都说八个月的拍摄期很辛苦，有没有哪段时间对你来说是比较难熬的？高考吧，因为高考的时候，因为你会被别的事情分心嘛，你就相当于你不是只做一件事情。那个时候如何舒缓压力？是没有办法缓解。其实有的时候你说压力，自己身上的压力是真的能缓解的吗？我不觉得。比如说把你逼到一个绝境，然后你非得告诉自己我要放下这个压力，这个事情是不合理的。接受它，我觉得这是。这是生活好玩的地方啊，你时常会感到压力，时常会沮丧，时常会不开心，我觉得这就是他该有的样子。刘昊然拍唐人街探案的时候和你一样一边高考一边拍摄，他有给你一些建议吗？他老欺负我，他老说我考不过，他说考不上他。打击型鼓励。对啊，你看正常都是怎么会这样呢。他有没有给你几本三年模拟五年高考？不用，我当时很齐全这些东西。散开头发的场景是本剧的名场面，你觉得那个发量是什么水平？不是正常人的水平，谁要是长那么多头发那么沉的话，真的我也算一种技能吧，反正那一瞬间有没有被自己美到？看习惯了，还行。你保养头发有没有一些技巧？我知道一件事是女生不会秃，所以我就 OK。追剧的观众都在问雨然，你不要爱来爱去了，能不能快点搞事业？他们只是希望我不要跟任何人爱，赶紧去搞事业。可能他们想看翅膀吧。现在陈宇 CP 党和姬宇 CP 党吵得很凶，如果你是吃瓜群众，你本人站哪组 CP 啊？我哪个都不站，好好搞事业，行吧？作为追剧少女，平时自己会磕 CP 吗？没有，我很理智，只磕男的，不磕 CP。我想看我祖儿演偶像剧，青春校园那种，霸道总裁也行啊，怎么还不演呢？因为没有这样的剧本呢，找我呀，我也想，这不拍着呢吗？想和小姐姐学习励志的画法，怎么那么唯美啊？点就对了，有八分钟那个教程就没有，就点就完事。姬武神，求你放个大招让我看看。哎，不好说话这事儿，我真的，我小时候要是这样说话，我妈真的会揍我。我要怎么才能引起你的注意呢？我在线胸口碎大石可以吗？这些我都不相信了。之前还有什么？如果宋祖儿翻牌，我就请大家吃什么那个，我之前都翻过，根本不会实现，都是骗人的。你这样不好，说到要做到嘛。想在你的鼻梁上滑滑梯。妈呀，那会断的。